保养舒宽，后生太上工，油花太加多。哦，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土司中阿中古，恐吓的老后生人大追古了。今日要老大家讨论物界咧，因为年吼多带用班认识哪个一班，用班来认识新的朋友吼。跳拜年吼，跳个晚年破了饮食啦，用来来讲钱啦。不过咧，后来嘅插枝出现过后搞必要啊。过后来有物嘅语音交流，跳个大天发嘅方式来饮食来熟食。到后来两下吼，有个教育网站、教育嘅软体进来进到，对两下人来讲，交朋友吼非常嘅容易。不过，哎，跳拜年到两下交朋友有物嘅故事咧，哎，今日有请到五杂后生嘅老太家听下来分享咯，掌声欢迎。好，首先有请系志怡。大家好，我是喜欢现实中交朋友的志怡。等下来分享多带到现实中容易交到物嘅好朋友。第二集老太家小嘅系李家。大家好，我是董浩高爱国朋友的家家李家。第三集老太家小嘅系玉贤。大家好，我是人家很爱唐琪老师的交友达人玉贤。今日唐琪老师爱老太家分享用班交到好朋友。嘿，要有 SOP。有 SOP， 等下来分享一下。第二集老太家小嘅系小冯，大家好，我是四阿妹，没事就来聊弄我的小冯。哎呦，哪有啊？你走错棚。喂，真的呢，不要 confuse。等一下，小冯来讲，这个到底是上等肉还是某人爱给的肥肉？五花肉啦，五花肉哈。这边老太太小嘅是田勇。大家好，我是麦街都高，麦街都宽，麦街都冇奇怪嘅田勇。好，大家刚刚就讲到诶，跳拜都厉害，搞朋友的方式就青岛嘛。我一开始先嚟讲插枝的部分，跳拜有麦街寂寞的插枝啊，爱情抢红灯啊，第二种跳过插枝来搞朋友，搞必要的方式，多带真经搞得到朋友冇，有两个经验冇，有先。那嗰个老阿公啊，第一次到。爱情抢风筝，迄本期老本期吃到特殊，还是最有用的。结果特殊唔系味道自家成就，系味道爱情抢风筝。搞朋友，搞朋友，因为佮到周边嘅世界啦，即帝都当到阿兵哥，佮都要看个爱情抢风筝啊，去看爱人生物嘅奢摩嘅，叫下心嘅本期。唔过佮都要强强个。给新的下唔好，女生不会回信嘛？然后下之后再不阿哥看，阿哥就会老给阿就怪。嗯，故错就会老怪提出代笔哦。嘿，唔咩代笔，你就会润，例如说你哎润饰，你下唔好，阿就老人下，因为阿哥讲给阿就就下非常的幼稚，给黑色末期就唔会想要笔嘛。啊，我给阿几位发，哥哥跳白真定会做你的代笔就错。嘿，几位发现哦，就是大家在后面就会下，哎，例如说黄兆峰 pen。喊黑图示中 pen 哪间哦 ？pen 就会卖你卖你虾的意思，哎笔啊虾一点英文啊 ，same way 就会说，因为吃到哎呦亚西来懂有懂有传吧，我虾 pen 就通常会英文，英文没不要买就不要买，可能虾 pen 哦，哪会想 apple 嘞？哎，都是懂 pen， 然后全部改 pen。哎，不错，跳板真紧吼，给驾驶器给稳笔唔好。不要假会，我假会，下面该 pen， 你下 apple 给你还知道哦，好可爱，你下 pen， 你原本像会 pen 很 pen， 古总，哎，天用跳拜有嘛该教育的方式呢？唔咩挨起阿妹，阿妹跳拜技工技骨中高中嘅时要教个必要，就系写信往来嘅朋友。其实讲，嗰时诶系插字嘅，那系哦叠嘅。交朋友的资料是要事前的，所以要事前当做的点资料。嘿，所以你知道是啊，讲该资料直接讲哦，啊弄埋个名，好个写来就还写满，好你都写，你都唔叻，你啊尽管买就细穷哦，买就年轻挺好，还就呀天气啊很好嘛该。然后就了到资料以后该观察几个人，看到有兴趣个人，其实会写信不了个人。还冲阿妹子卡，卡保守其实冇去掉，结果还冇钱啦。其实看到就该写那个资料，其实都是的，其实写信本记，哇，你写字写啊，咚咚念哦，刚刚写来私密通报啊。
四妈下来东江，就是一个文艺青年，都和阿妹妹是一个文艺少女，阿恁子一拍即合哦，东东演下东都是。过来阿恁，阿子们伊讲啊，阿恁敢就看到面，双人用讯，阿妹是讲伊唔记得伊双人用讯，阿恁就约见面，之后阿妹应该是高中毕业去出社会了后，阿恁子约到台中啊见面。大概说来只坐火车来，请阿妹，阿妹只去奥多拜了，再见，哇，好浪漫哦！不过今日亲妹子系老家是啊，失病是无咧，就无，大概都话无咧，失病，失病就无咧，见面一拜，无咧，嘛无下线咧，他又不吓到诶，当然啊，唔知，你同意讲，无相行，没有在一起啊，继续写信。毕竟那么多年了，现在都信，继续写嘛，懂好啊。那妹子讲，冇写咧，嘿，怎么咧？应真经比较多诶。也是这样吼，哎，安尼啊，梦想第一度该破包。包拍可以用药，就让你蹦，有盖种盖种尴尬是那种感觉，没错。不过那就是阿妹文艺少女的青春回忆啊，很可爱。今天吼，头拍你今天动作嘅文艺少女，文艺少女吼，嘅你家嘅爸爸妈妈咩系文艺少年少女系冇啦，嘅妈妈系完全冇爱用嘅见面，不过嘅爸爸有啲英雄，不过见到我嚟讲，佢冇吃过，佢有英雄就系有啲大油师，非常神奇，就让我分享。打油师，大油师，打油师吗？你来信。我收到，你爱我，我知道，我爱你也不是开玩笑，哎呦，打油诗，懂神奇呢？对呀，蛮受懂欺骗，因为让他根本就谈无多，因为从几条拜人来讲，他的笔友年代啊，就会看天气啊，看年岁听听，很韩国有中医有哈贝发，就会互相来寄相片。嘿，古早来说，让他搞有年代，比条拜来讲，让他真给非常的便利。真给啊！哎，自己没有打油诗，嘿吗？很矮很矮，爸爸。很感谢爸爸没有讲过爱用的大油诗，大概你真笔友我来应，有回是信，无回是命，有缘无缘你来决定。嘿，感觉刚刚哎，亲神亲，嘿，因为这样子爸爸有讲，这样子嘿亲时行嘅插枝，嘿插枝就做在基础去几个新嘅出现，唔讲爱用爸爸咩，冇基础去啦，冇资格。基础你嘅基本嘛啥？基本底部都给送啊，系啊，唔过我爸爸咩冇吃过，可能老李家爸爸肯讲本用妈啦。古早唔敢讲，爱爱你讲啦。你唔吃过，唔敢讲你。好，给头白真嘅，你要打油诗吼，你下见来见少谈到，唔过消防应该会讲吼。哎呀，我唔晓得，那一挨谈就冇谈过，挨唔得。因为唔得，唔系挨个年代嘅故事。咩？我想系叫我阿公嘅咩咩挨嘅故事。咩比我嘅时代？挨咩比我时代啦？唔好相信。我未听过呢。挨喺讲挨爸爸挨妈妈嘅。唔肯听挨爸爸妈妈。肯听听挨爸爸妈妈，咩挨头都啲嘅。唔敢讲啦。咩？你刚刚讲嘅，我做卡读书嘅嘢咩？吼，可能带台北咧，主要有诶写杂志啦，吼，写笔友嘛，还有今物嘅写物嘅司机嘅。大油诗。司机脸。司机脸。如果较上海人咩样样，像爱姜氏啊，爸爸妈妈姜氏，全部爱诶有人介绍。嗯，我姜氏没有你咩吼，我搭茶系无人奉骗。哦，行路无奉骗，行路对咧行路嘛，啲钢管行到浑水。哦，也还见呢，也还见条路很长，见到很多老路，因为也还有个快速道路，有冇？跟老路就看蒙眼行，跟山路啊，慢慢来，慢慢。嘿，这样是行路，按你行过去没有？哎，有点半钟。阿爸阿妹，这样是行到谈恋爱，有人介绍按你没有？哎，见面没有？就会行安久。应该都行爱情路先行一下。爱情路，不错。爱行呀，爱情路呀，爸爸妈妈吼，听说脚轻有力。冇，我知道跟外人婆行开有力。因为结婚时两三万寿司嘛，哦，结果先行到了就爱讲，哎，结真件当好啦，吼，当友好啦，然后又行到阿妹结片，哦，阿真件当三万啦，结了两片行咩吼，都系行两三年嘞，只有两三万要行家当有法度见面啦，古时候冇见铺咩吼，行开要结叫讲行开要，冇行到清车，冇动车，真嘅，开架来去做冇，穿咧，我点皮做做冇，叫讲钱嘛，然后讲冇见铺穿咧叫讲钱，系啊。姜子就会按种寿司见面呢，古总，佮头摆出题了，寿司见面，头摆会当见面冇？卡少，因为姜子没有，佮到水泥工人介绍，唔过谈恋爱高尚咧吼，行我福卡还有上身爱做，爱吃甜啊，嘿，然后伊味鸡，伊叫煮的呀，伊听我当有闲张，加唔姜子快速下心呢，快速下心，先寿司以后张下心呢，因为见冇多。
金毛宝，下新的舅舅当见一摆啦。俺做对啦，还有谈恋爱过上啦。小别胜新欢，至少有谈恋爱啦。至少有谈。没直播听情的啦。我们都跟他太假就讲到了，用把来搞必要的方式，俩亲像迄谈来像迄当舅当舅嘅时代。不过俩迄安尼嘅爸爸妈妈可能有经过几阵年头吼，等下。哎，你好，聊下先聊下，等下转来后，我来讲语音交友用版大天发来面试新朋友了，先聊一下。哎，这种天发唔好打啦，佮全部咪吼山东好糖啦，唔过咪吼跟捏咪吼就七孔八孔的这种，这种全部卖身的，你知道吗？卖身不卖艺，卖声音嗓音的，还卖嗓的啦，嘿，总得见面，跟见面就泼水的，对吗？讲个安尼，轻松生力气，请干唔起你这个？不，佮这件太关键的。他不会起来故事就讲，哎，挨个朋友。佮这件太关键的故事。欢迎大家都做来后生太上公的节目现场哈，加上一段节目，哎，有共同用板来搞，比如可能系爸爸妈妈还有小凤的年代哈，无啦。如果聊一段节目哈，哎，老太家讲系语音交友，大天发搞朋友哈，不过太唔敌太家有堂哥嘛，该男来电女来电嘛，堂哥鬼来电，没鬼来电啦，堂哥你系冇，真给语音来电，两种语音来电，真给搞一道朋友冇，你讲。有爱有朋友有搞过亚语音来电，不过其他我讲，现在这种语音来电真嘅非常嘅恐喜，因为看唔到对方嘛，韩国大拽过大机会，咩话知道懂冇了，故事话佮咩冇成功搞到朋友，不过我一下啲请问定还有看到有你企业私人查啦，没有买语音交友暗用嘅宣传啊，来说咩懂微信咩？对啊，他变做看微信，嘿，看微信都对位咧。不过谈讲玉贤朋友有几个？嘿，我朋友去过个西门店，个什么男来电、女来电，哎，因为有一摆我都老去讲个西门町的时间，我就看到个市场场，我就问伊讲，哎，给买个东西，伊就讲伊有一摆去。结果佮伊去直播动作嘅细格件，比总讲，嘿，比总讲，因也着五杀，佮就五杀房间，佮五个房间地度咧，就有一台天师，然后一支天花，佮也着是做在边，拿看天师就拿点个天花向，诶，天花向就夹夹拿起来。冇，佮天花冇向眼冇镜拿起来，可能就本其他人接走咧。有啲抢答就，系请抢答，综艺节目请抢，综艺节目啊，系就系夹夹拿起来。跟你朋友真嘅有抢到天花，佮抢到两百，佮第一百嘅天花拿起来，佮就讲佮冇上，可能怕人家打你恶作剧嘅天花。当然没上，系没上人，佮就来刮脱。第二百嘅数据咩动价，佮接起来，佮一只细妹。他就问他说，欸，哥哥啊，你老爱出去了吗？啊，我朋友就问他说，乖乖，哥哥，嘿，问他，哎，用的了啊，用。他就说，哦，我不爱钱啊，我怎会老爱出去啊？哦，哎呦，乖乖的。我朋友就来说，哦，拜拜，就是乖乖。你没爱命干爹的啦。Sugar Daddy。Sugar Daddy。Sugar Daddy。过来他有本事输钱吗？哦，有，今日去两点钟，佮头家佬会输300块，佮从头到尾就冇交到朋友。做太公股啊！两红天发出来300块，嘿，两红天发两点钟。就吃到本老的偏多的感觉，心情爽快。唔过诶，小凤一定冇唔会俾人本偏。来，尽量轻度。偏你啊！你做偏你，你又本偏。咩啊？咩啊？因为我吃到唔加讲诶，佮种大天发油冇，我做也冇安全。嗯，啊，我咩吼？第一个我有个朋友都关群，佮种是嘿，就领关群系冇？嘿嘿嘿，有个朋友，我咩有朋友系冇？咩有朋友？咁样做事咧？我要把电话睇下就做事啦。我佮种是哪来讲咩吼？因为佮点摆冇来，我就问伊讲要用诶，讲伊讲佮头摆要收到个简讯，个简讯第八摆有个电话号码，哦，然后就咩嘿，阿你想问讲要不要交朋友啊？你？记得周边无聊对吗？跳无聊，还没说懂奇怪，为嘛开始周边我有手机的哈？没关系，反正你这样子就喊喊，反正有个天花你就拍起来，你就打电话过去，给上面哈，哎，躺下就懂奶懂奶安尼，系懂歪奶懂歪奶的上。不过你躺到懂紧张就跟人家挂天花嘛哈，叫专心祈祷，给他同梯的同事讲，伊讲哎，这种天花唔好打啦，给全部没好，上东后躺啦，不过没好跟面没好就七孔八孔的这种。
对，街头全部卖声的，你知道吗？卖声不卖艺，卖声音嗓音那。哎，卖嗓的啦，嘿，总不得见面，跟见面就泼水眼，对吗？讲个安尼，青葱生力气，请干唔起你去噶？不，跟这件太关键的。他不会起来故事就讲，哎，我个朋友。跟这件太关键的故事。这个很关键的故事，嘿，我的故事我是跟用啥收音机，哪只有去抽的？嘿，我躺在天台，天台跟用是当食堂嘛，个你嘛，唔做在大天饭去点歌诶，每做在下新的去点歌诶，每做在讲下新的讲，我应该问嘛啥糖诶，跟主持人滴个歌诶结束。给总结的时间，我让你讲。古时候吼 ，cell phone 唔系下新呐，不是比有年代，唔讲咩东西系唐大基有年代。就都好油天天啦，嘿，摸到白，哎呀，我还没有唐大基哦。没有嘛，嘿呢。搞朋友年代，唔讲诶，挺用有唐哥嘅语音交友的方式嘛。俩最近很有趣，应该有搞过语音交友，之后打天发了搞朋友，俩嘛系用名录，就是头摆爱观众个是啊，名录某同好，干嘛个名录天发？还有波接，嘿，还有波接，好最近为第一咚，懂反，所以个是个像个共天发，因为个是有奇摩聊天室，之后就个梦名站，嘿，还开始个名录啊，三分影啊，之后一然后。大四同大家大拽股，大四其实同辛苦啊，跳摆嘛，所以只会永远需要共发。但是那些你看本配啥地公，你阿不开天发就冇安全，所以只会就该功能之下，该交友网站会不用就该开特殊该号码，唔每一班个天发号码。阿恁两个身份也需要共发，阿恁只有冇通用个两组。好嘛，俺恁只用天发，我卡个有线个室内电话，添个号码，俺恁只是在讲发。互相会通 ，yes， 就互相会通，所以俺恁只。按 T 片诶，俺恁只唔是本地讲，哎呦，俺个天发号码系几多几，系会反应啊，俺恁都会晓。所以俺只俺恁同咱个唔该名就讲多发，就打拽鼓就搞朋友。不过大量这种特殊个号码，系唔系有嘛个唔好个地方？不贵。哦，超贵！哎呀，今天还是赚钱嘛。一般先帮你讲来大西五街啊，后面都要加十。少一个零嘿嘛，对，少一个五街。搞些赖朋友有没有？大几街了，还有我只会卡住蛋嘞，因为我本来是动物，但是乖乖牌阿妈，阿妹关爱动羊条。所以我只打出来鼓，一街两街了，还有我只本机。一家，我无卡个天发号码，个天发，往摆系抢住挨会接到，因为就通啊天路顺风，个是阿妹阿爸总系唔会接到，就是讲命就是打天发了，打个几天发，个是接起来，阿妹子出现嘞，就惊啊！不是，我弄，是瓜皮嘞，安尼就本人做到了嘛，所以我是再也不敢就是。同爱天发本命柔，阿妈管，搁较管，搁阿娘格，乃至无办法搁做了种事情。妈妈真是无所不在，好可怕。不过阿你教教咧，嘛系吃到会当无聊。无聊，不过无聊还继续讲很多，因为只高个降低无聊啊。家庭有人讲到哈，以前那语音交友有嘛个奇摩交友啦，还有爱情公寓，后来个面网站开始出现有嘛个交友 APP 啊、交友软体啊、交友网站。大家有高个了就奇摩交友啊、爱情公寓了就个软体啊、面网站其他 APP 有冇？因为我个时节有高个个同行的 B Talk 哦。那个时间就会智慧型手机 app 的 BTalk 嘛，也是同行，因为他一家就会填风嘛，就用他来搞款啊，一都带黑买的东西。讲下有位同事片经验，就是个时间还是个时间，会搞个微信的漂流瓶，你他一家有搞过吗？就是漂流瓶，就是特别瓶诶，然后用几位黏起来，然后共发。不过对方差不多都会，因为微信嘛，就会中国个 B 个 app， 就代替都会中国你。不说个时间搞一漂流。平的时节啊，爱老爱朋友啊，大半夜都会在上面恶作剧，然后可以总归人都会 fucking 爱你哦，真给你懂坏心。对呀，你做嘛个事情哦？就有一半爱就会吃饭啊，就懂某要爱点嘛，爱就去讲哎来搞一下漂流瓶好嘞，韩国搞漂流瓶的时节，给国籍啊，总得下几个黑台湾爱你哦，因为 enjoy 从些恶作剧，
有一摆挨到手带个漂流瓶，然后给总归给董总会阿手吧，伊就讲嘛个安安给亏吗？哎呦，挨到手挨到手安给讲，就会用卖总归给口音说啊，你都亚种总归人啊，都会莫给亏啊什么，伊就会说董肯定嘛，就定妈安利，挨到手挨到手董好告董好笑，这个董无聊哈，给有钱跳吧，有搞个爱情公寓哈。爱情公寓是爱生小学四年生还是五年生出来的教育名站，东九东九之前的爱爱咩唔定爱用要伫个教育名站，不过爱上去就是因为佮做的布置起个房间，做的做起个花园，做的林上去林花林些花，他做一个很漂亮的花园这样，哎就抢上去林花。当成一个去改缝跟养成日记都搞停停，因为点咪从开心农场，有给你改中菜，给开心农场的中菜，给中菜。唐总爱情公寓嘿，成年人这样都在搞啊，挨个时候就谎报年龄，给怂面去请个漂亮姐姐胸片，用假胸片漳州的怂面，你俩唔嘿照片，嘿照片，嘿骗人的骗，没错，因为冇用个漂亮姐姐胸片啊。某你用漂亮姐姐的照片，就某你会惨，没某你会让人去领发，就要去加去加领都懂辛苦。有白时间哦，我们多聊下没？哎，你托朋友时间，加上会宽面哈，加这个上来，唔系漂亮姐姐哦，这小妹妹还很嫩。走唔对哈，跟子瑜没有搞，没有搞过了爱情公寓。应该没有搞爱情公寓，因为其他人都冇搞嘛，该逼他。跟你管嘛，用骗人的胸片啊？其实有时人系用自己的胸片的。用自己？真的啊？他望你脸白哦。你跟白有亲朋派点吗？真是的，不过有时人系会当去搞朋友啊，人系因为有时人心胸会大班，人嘅肩缝啊，还有请 T P 做啲设计，自己嘅脸部，就是你做啲用嘛，家嘅发型啊，还。买个发买个妆啊，都做得去编啊去用。古时候我是一款非常的少女心的游戏，俺们当作去搞朋友的。这种什么应该吼少女心那个卡起来的时间，加上不不能用脏好那种游戏来吓到吼。跟安妮聊下闲聊一下，等下再来继续来谈跟小凤有买个其他搞游戏方式。韩国安妮 top 朋友都在有买个条件呢，聊下闲聊一下。好用懂得软体哈，人来辅助哈，不然脑容量没哈，全部留给创作。哎呦，那个自啊，在条路就按下工啊，还自由工作者哈，喜欢大自然，自由自在。哎呀，就知道啊，你很贴片哦，好有才华哦。哎呦，谢谢，不愧是网路骗人达人。莫告啦。哦，欢迎大家都转来后生泰山公园节目现场哈。刚有讲到吼，西门人家吼都命运好哦，搞咧嘛个爱情公寓啊，通常系本游戏写的吼。跟小凤去搞个网络游戏，系唔系咩？因为游戏才会去搞游戏。嘿，不过不管系个讲个爱情公寓嘛，去开水领牌哈，也系嘛个聊天室嘛，也系网络游戏，其实充电，佮全部按下诶命诶哈。哎呀，带个蔬菜、地方、血型、星座、天气啦，就吃我介绍。我东东也吃我介绍，我下嘛该地毛。下到东山忙啊！哎呀，东山忙认真达标的后生人啊，好，哎，东认真读书啊，努力上进，哎，莫下按钮。用玩下，用普通诶，哎，还当难时，好，时从嘛该就唔记得个后生人。也看到又要搞嘛贵了啊！就我点落去看，点落去看，然后哦，因为外面吼懂难时，古时候我用现代 app， 吼，甚至写过啊，我下 app， 好用懂得软体吼，然后辅助。好，不挨脑容量没哈，全部留给创作。哎呦，那个字啊，在条路就按下工啊，还自由工作者哈，喜欢大自然，自由自在。哎呀，就知道啊，你很贴片哦，好有才华哦。哎呀，谢谢，不愧是网路骗人达人。莫告啦。加上上去好搞朋友哈，刚刚有讲到哈，哎，你都托朋友的时间，加上 T 给 connect 嘛个。
可能个猫草，可能个外表很上到样板，然后虽然脱相片，都在你个脱朋友的时间，第一个脱个很马街嘞，听着。来知道啊，脱相片真经是无法脱的事情，因为连万个搞种软体，软体啊就还没用赞嘛，总还不用大头贴，吼，总还照片骗人骗，还有啊这基本资料，基本资料就会冲安尼。那嘛，唔滴系证件，就系假。嗯，啊，相片，然后加上我的那个基本资料，很完美。啊，你所以因为基本资料唔滴系证件，就系假，所以很含黑，像看相片是真的。不过虽然有可能是假的，不过含只看到相片的嘛，所以应该第一个会先看起来锵锵丽丽的。锵锵丽丽，锵锵丽丽，唔是当演演导嘛，唔是当师傅。佮艺人咧跳白嘅内边嘅冠军咧，加个小朋友讲到冠军咧，你知道金庸拳？哎，知道冠军同小峰，总下算系锵锵丽丽。嗯。哎呦，唔好跳，好，哎，猛滴。不过冠军啊，哦，哎，最近都对佮当拍摄，哎，那系滑到他，哎，会跳过。来跳过去，中盘哦，你上到正经当师傅呐。师傅有两种，嗯，其实佮种看起来。无正经，对。哦，看起来像小朋友无开的感觉，无像到安尼小朋友正经养的个安尼冠军呢。哎呦，唔单只养啊，还养起来，还养起来，看起来比其他正经。没，因为冠军今年唔错，还怎会讲啊？好难，礼貌啦。无好比较就错了。系啦系啦，全是给你自己演的。好，公用本，今天你最帅。好啦，该问你讲用版来 top 对象啊。系啊，条班有玩搞过一个私家 app， 就会搞朋友跟软体嘛。其实主因他是来学。语言的，就做一交朋友，用做一先去甲兄弟开面面，过来交一国家的朋友。跟你交朋友，你朋友咩要用个共用软体来创另外一班的系冇？诶，有诶，不过我朋友啊，接送东东型号，尤其啊哈偏按偏的嘛 ，app 按偏的，有东东型就会另外一班都系用 app 来认识嘅。不过见到我讲，其实交 app 嘅朋友，最后面嘅男朋友都唔系记得中意嘅外表。因为佮其实搞用软体嘛，前面行要看，底部都会感觉啊，大嘴骨有汗毛啊，真会有哎呦香气度啦。其实安尼人啊，正常来讲，平常的搞朋友咩安尼，假设真嘅会变做另外一班的时间，接送佮上瘾都咩奇怪事，才会变成我们的另外一班，系咪？不过有些咩懂有经验哦，哎呦，今天唐琪老师来跟大家打分享，哈，就来分享我的秘籍，有五点，第一点咧胸片。买很多相片，唔要看佮，我沿道行去坐哦，去看佮有冰相片无？假设佮每件无冰相片，行去佮冰胶的啊、猫的啊、风景啊，也就唔会拆佮，也就知道佮有无诚意。然后天天在去看佮小鸡，假设佮根本小鸡佮去懂出偏人，懂自以为幽默，也就知道暗做唔得，去沟通就会懂太问题。系啊，这种两种傻批弄甜的人，然后就吃到吃。是自家懂厉害，嘿，暗做唔得，嘿，第三个就是天气，我看两三天气有调动无，假使爱好看天养食东西，佮好开散就做唔得。因为爱唔好开散，佮假使佮咩唔好看天养，爱用两三相处起来就佮咩动开，爱咩动开。嗯，嘿，真紧真紧。诶 ，T C A 就会大嘴骨，我看大嘴骨的内容。用啥讲的起来无？迄假使其实出街做会顺着人爱发讲的人，俺们知道做唔得。某些家的主见，嘿，某些家的主见，俺知道，都爱有困难的时间，我老爱讲，做阵用板做用板做卡好。这也是个问题。要咩聊天是交友软体呢？系嘛？我那脱色龙系嘛？你选老公？这有可能是未来结婚对象啊！我洋葱啊！你咩搞个分数啊？搞个怎啊干？哦，对啊。朋友真认懂男妹的哈，爱吃东爱咩懂男妹？对啊，地铁哦。天在就是 FB 老 IG， 呀，意思就是讲，以送西点有多八十分以上，你将做得去看佮伊名站，他个人网站，嘿，看佮有五朋友嘛。看佮老人讲个时节，就老实的把他的生活跟你说，嘿，按懂冲的，莫其他假事，佮有五朋友，按就做唔得。
真见哦，就会代表偏年呢。虽然讲大家看起来可以肉鲜哦，真见哦，嗯啥快剃头呢？啊，难听的广告。那真见系个 any 做什么人家没有，虽然人家没有安尼有一个关卡都可以，门槛都可以，每次搞要设一个关卡，不用。哎呀，宁缺毋滥的广告。哎呀，摸骑驴找马。哎，好启动。哎呀。马跟你讲嘛，我讲骑驴找马，有没骑到眼眼睛？野驴啊，野驴子。哎呀，啊，你看安全哈，我们就一开始就见面，结果拄到嘿太快年就拜台了，系唔系？给听众咧，我就搞过一个语音嘅搞朋友嘅软件，你真的玩很多呢。对，我觉得好奇好搞嘛。如果佢乖乖拍，搞清楚，系嘛？拘束太久，对。本人你睇见踢球咧，诶，佮系台湾出嘅哦，台湾人写的 app， 其实系。使用者用感应啊，就是去设定上啊某个条件，那系像矮子啊浅色来，好矮像啊上啊高色来朋友的话，那就设定男生哦，矮设定啊上啊个几多色，好太色个矮是唔得，好太太也是唔得，还有矮希望个个人头某个体积，像矮系台中人，矮子会设定头台中，因为安尼将堵得多嘛，嗯，矮设定好了了后，该内同组的同伙配对。配对是配对很凶啊，个条件，安尼过来只会同加系语音咯，所以你看无，刚开始系懵懵的，看无清楚。我见讲见清楚。嘿，你只谈过。嘿，加只系好，语音个软体，但就爱顾讲法大约七分钟，加内同只会同暂时团配，只会问讲，廿年干嘛继续打就爱顾，廿年想来做朋友无？那系爱讲哎。也没讲爱，两人只是在继续聊天，喊过做朋友。那很爱爱，配对方不要，那只会不给团配，那是 team work， 有点残酷。不过安尼这样也还不错。那其实了解 app 当后个蔬菜之后，因为安尼只不是唔会用交友软体，总话系看相片。外貌协会啊，总还要挑帅哥啊，两三妹啊，安尼个问题，安个气都安尼都好。像消防那种照片啊，或者假装自己小鲜肉，你就一开始不用现态。无，伊刚刚讲个，跟相片开始很模糊诶，我见讲天发见清楚嘛，讲啊清楚了，哦，后个还不是哦。对啊，小鲜肉还没假装自己是小鲜肉，没假装啦，冯勇吧，没啦，来跟当时个说。哎，谁大人？你讲系松定肉，唔系啊，你古老肉啊，你咩打的肉？唔系肉，你讲肉。唔系真件啊，哎，你当系差唔多啊，应该低啊。冇人系差，即系可能三十岁。冇啦，真件，今日谁大人要讲也系松定肉。是假讲，系冇，唔系系假讲，你就先买咩吼？冇想讲看相片，好，我按家就留 FB 啦，去某个 IG 去本片嘅，先买做得去偷偷谁大人，唔过我知道。所以莫莫按家去本色啦，等一下，我澄清一下，俺没本，俺没老爱 FB 老 IG， 你去看嘿，俺去调调去看，用家嘿用调查。哦，因为俺知道，按那东西还是先多了解，莫看相片就好啊，嘿嘛，跟他讲诶，跟莫个。简介哦，基本资料哦，哼，跟我亲歪下哦，对吧？跟那个字本哦，对吧？古时候我有个时间，你知道你发图聊天嘛，知道吗？古时候俺宿舍人人大部分按那聊天室，其他变做诶寻求生活问题的提防，知识家就超诶，还知识家，如果诶俺也睡错 set 到，用个啥？再重新，然后就我用你 free time 啊，朋友，还也懂得呢，法律问题啊，医学常识啊，就安尼，就这种面问。其实消防工的真懂。真空，很多唔用针方，一系搞软体吼，轻量吼唔好，自家吸了自家嘅个人嘅个人嘅资料吼。不过，你都唔用吼，还会遇到同奇怪嘅搭讪方式，都带有某个奇怪嘅事情，你哈闲聊一下，等下各种嘅继续讲了。冇去 P 给面婷婷，还请配给比基尼的照片，然后把那个人的头换过。嗯，啊有枪冇好看，哎冇看过。你根本不用操作。我平时爱看比基尼照，就乖乖。我当然 P 的安尼，你哈声音上来讲啊，好。是情侣咯，是情侣，就该是来韩国结婚嘞。是情侣，十七，没错，就是半个月多一点。按头发，按头发，你羡慕吗？哦，
哦，欢迎大家都转来《后生太上公》的节目现场哈。刚刚有讲到哈，交友软体可能要遇到懂电影镜的事情，特别给你家有遇过嘛？该电影镜的事情。哎，冇遇过，不过我朋友有遇过懂电影镜的事情，就是对这些大拽股嘛，对方啊，就像诶。跟老人讲，哎，你做些老，你的自拍照不用挨我，万个想爱看你的相片用的啊。相片是真嘅。嘿，因为挨个时，挨朋友很懂事，就传本记。结果呢，给朋友吼，就老给挨相片啊重新 P 图 ，P 到伊就会买比基尼照啊，还清凉照从上面，然后佮传本记，然后挨朋友就完全吓到，懂得物件，给佮删掉。讲你朋友身材好。P 到有枪冇？冇，给 P 给面婷婷，还请 P 给比基尼的照片，然后把那个人的头 P 上去。有枪冇好看，哎，冇看过，没啦。你根本不用出出点。我今天看比基尼照，你就乖乖。我都来 P 在安尼，哎。你哈声音上来讲啊，好。哎，这是要放头吧？有读过买个事情啊？哦，我要讲一则懂电影讲的故事。买个故事？没迄交友软体啦。如果这样子就你也得劝劝安尼什么哎。哎，就懂唔晓上对吧？讲讲爱讲讲爱先嘛，伊反正就会下载个交友软体哈。啊，其实想讲可以打发时间呐，就正经嘿哎，比论法来讲，可能吃早餐的时候无聊，就问讲哎，你今日咩都要上班哦？哦，好好阿妹嘿，然后就做正事，就不用一篇了。尤其想讲 get 谁来没哈？聊天的内容过程，里面唔会。干够几面去打发时间，偶尔问一下问题，然后某公方面没用，回一下啊，就工作内容，比如说哎，你30岁嘛，应该是蛮稳重，又有固定的条路哈，你又只是打发时间，唔爱你穷追猛打，哎，哦，就只有懂风行，就两个人就交换 line， 然后跟 FB， 给我发嘞。比如快事没哈，照三餐问候，早安，起床了没？要不要恐怖连环 call 的感动，照三餐，嘿，哎，长辈图吗？早安，没啦，然后胸片早安，今天是美好的一天，对吧 ？Make it 走 ，Make it 走。不过给出快事频率越来越多，好，不过你麦迪你做表演的有嗓子，不会滚眼，不会懂魔海，可能那表演会演3天的，在那一阵子没好，你就。没有什么时间去滑手机，其实快是急的哦，就快是大天发，大概赖的语音天发，好，硬打了。你用啥根本就无讲过发呀？不过就是大天发的，俺朋友看到当然唔接，唔接，我用干啥？有 FB， FB 没好，其实搜寻给其他好友，给好朋友哈，有一百几问动来，你讲哎不好意思，挨到给骂啥没好，有金钱的纠纷，金额不大。你要加联络天花嘛，做在本来梦爱上我老记诶 ，talking， 嘿，伊联络到，那就这些梦爱朋友，要欠面前系无？人家来偷的啊，要请来偷，叫讲还张提供唔咩？好，但是想要要到他的真实电话，你别其他只有赖老 FB 嘛，其实他偷偷加天花嘛，叫诶过一阵子哦，我然后挨个朋友就想轰下去来，给 FB 咩哈，有100多个赞。记到他前面几年所有的胸片留言全部按赞，然后他有时候还留言讲，哎，真的很想听到你声音呐，哈，什么你最近很忙吗？为什么不理我？安尼吧，就等于讲一个朋友给身边所有人就提供有这号人物，哎，吓到你咯，夹然后给封锁啊，真嘅，系啊，而且佮韩东干哦，跟 FB 韩干直接问他的那个那朋友跟男朋友讲，你是现任还是前任？我可以跟你竞争参与吗？什么的。系啊，懂得人，佮鬼好奇的咩吼，就本个生意咩衰衰，真劲呢，鬼之衰太气呢，感动吼，真劲，人家遇到迄恐怖情人，真的是恐怖情人，系吼，佮刚刚有讲到交友软体吼，大家知道都交友软体当方感真劲，搞一道好朋友就系难爱一般的听众。有爱有爱，跟朋友之间有两种，一种是系比较正常，跟男子系托，咪用录个聊天室和休息室，上行半年只结婚咧，也蛮懂问题，然后这是比较平顺的。另外一种呢，很戏剧化，只系爱就是个same朋友，佮要she say咧，佮只打定主意，然后嫁出去，然后请到有钱的人。啊，结婚这样的，其他不管，拖一个交友软体 app， 个 app 是写来纳钱，将会看到什么个讯息。啊，那样子有相公安尼卡比较容易请到看应景个写来。
要来交个，其实是情侣咯，是情到就该说来韩国结婚嘞，是情侣，十七天，没错，就是半个月多一点，还散伙呢，要还整整的爱情，阿侯爸，你羡慕吗？对啊，其实哇，东东演其实安尼是唔得啦，东边怎么离开了啦？因为某一休事嘛，时间很短，某呢今年两万婚姻很稳定，韩国阿买不诶，十七年，还没东强，很戏剧，很梦幻。十七年就聊天聊聊见面，哎有喊冇？有啊，来去结婚。来去结婚了。来去结婚了。我去到会按病系，因为其实个观念系，伊讲哎，我宁愿结了离，我也不要没有结过婚。啊。宁滥勿缺哦。就是初心守春的概念，哎结听啊结过婚，系听出来就俩经验，阿离婚嘛唔怕。伊先结婚，然后再骑驴找马。你要是你吗？驴，我没来啦，没有。我讲到哎呀，讲到俩搞牛软体哈，给自己给朋友咩接种用搞牛软体，他们没有穷下的哈。嘿，俺有在朋友有两只啦，有两只故事，你在朋友迄时从接种。当一处用个搞油软体，佮用个搞油软体搞了了后，又后来又认识到一只什么年纪就轻松一记，后来两三年就就会谈恋爱。不过呢，大最古大都三十年个时，敷衍之间什么人就唔插机嘞，就团体嘞。我今时爱就有问过，那系你最近搞到五朋友，然后又继续用个搞油软体，佮讲，那系爱最近搞到五朋友爱唔爱用嘞？哎，我呢只故事非常个浪漫罗曼蒂克，因为啊，系爱个朋友系用。个 B 套，个样是几许单身，就一开始吃定用款嘞，以前冇用过，就用过了后呢，就认识到一只西摩尼，个西摩尼咪系 T 白用个 B 套，两三年开始打追鼓，打追鼓了后呢就见面嘞，见面了后就开始谈恋爱，俩下已经结婚，还有两只身影诶，酷哦，俩下个。哎，一路来前线的故事，真的，你阿下个感情的情况无离婚啊？无离婚，大拽股大拽股大都有两只声音。不过厉害的是，我觉得那是缘分，因为那两三年都会替拜用搞姻缘体，咩替拜老人家出去搞姻缘体当红大拽股。古时候一打就变公婆，命运啊！真的，不过哎，那个交友达人搞有果树，哎，同体欣赏了。大家分享一下好吗？我爱前前音老前音，哎老，没搞错，我爱前前音。都在那边，都在那边。唔非做唔得，但系前前年老先年喺旧年去认识咧，系一下诶年诶强下之后就留喺旧年去诶试睇试睇去。跟你知道多旧年去，说是嘅说来真件对人友好。我喺前前年其实对人同好，咩动弹也发，不过诶两三之间最大嘅阻碍就系夹妈妈。给妈妈唔中意爱，给妈妈知道讲，你去搞有养鸡设施诶，嘿，没，给妈妈诶，点解太给两岁，佮就做唔得，啊，太两岁就做唔得，两岁就做唔得，太两岁看唔出来就冇要紧啦，一系讲懂，看唔出来啦，看唔出来，眼好生，诶，唔过也显然就对眼懂好，佮有时间会脱线，落线落线，嘿，唔过佮爸爸妈妈有时间对眼亲好，第几日来亲眼还切水果，还佮带来不爱食，俩还做一堆事情，还唔会啦，也还会干啦，也会干啦，还咩？我老太甲讲，用如红颜色，菜鸟一般没有好诶，没全部就欧巴诶啦，没很有好事情啦，没有可能偷，我爱用偷，爱用偷，爱偷哦。给王小福，没偷过，没偷过，没偷过。然后给那个朋友喺度杨天康偷到诶，冇，我用钱买啦。最后，王太太，我啦，没啦，没啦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老板生很棒，棒。给另外请家当。这开玩笑，用姑爷嘛，用姑爷。没。来蒙古来朋友要，其实一只平台咪吼，其到赖油点咪强，其实当作群组嘛，叫做房间，好，个房间最多都得容纳500人同时聊天，啊，其实有等级的嘛，就经验值就会当你聊天，他就有经验值就会升级，哎，等级越高咪吼，做得一来一年就越多，啊，其实房主哦就要管理的，那有人骚扰啊，嘛该就要退出去的，好，然后其中是其半夜会举办一次。太赶紧约出来发通，嘿，一开始就设高三年了，给潘都踢六百个哈没哈，有五六十人参加呢。哇！
哇，很多。这地板又有香港来台湾读书的，有德国人来台湾了的，还有中南部的人全部送来的，然后一开始就唱歌的，安尼就结束嘛。天天都后边嘿，有个先去户外烤肉。然后再续团去冲狗诶，就行程越来越满啦。不过当时就应验，然后佮最后尾吼，他是房主嘛，佮潘发通人家出来送尸以后，有六对情侣，嘿，促成六对的情侣，很厉害呢。嘿，不过佮起来就是其中一对啦，都佮蛮分数啦。哦，其实吼，即下讲起来吼，个庙路方交朋友其实唔系完全都坏，可能用班来经验，咪做得签到即个很服，系冇？系啊系啊，他们会过滤啊，就是讲，哎，有些骚扰的人，他就把他剔除嘛，就是去无存精呐，就是留下好的嘛，吼。其实你会推荐拍上影用俩搞用软体，也系庙站来。其实我自己因为我自己就唔好爱用嘅方式，故所以我去推荐讲用俩搞用软体，因为我感觉做个庙站。啊，面露当红影视都给他无资源，他唔系真劲嘅啦。红影视都本来嘅人，当系他资源，他真劲嘅。喺做嘅教育软体当后，咩可能咩有啲他危险嘅事情。不过我喺我嘅朋友好用嘅话，我咪做得将佢尽量去用啦哈。因为大三年交朋友嘅习惯，故所以我感觉都做得啦。故所以他中意所以真实。先识成发动作去见面。不过我好用搞软软件的朋友，佮讲佮咩唔建议人家去用，就有啲科技泡泡泡泡啊，用起就凶凶嘅。想想的，佮你讲侬有推荐配啥个用吗？每次都会看去讲用班来看的，迄款你滴下作业搞用软件的时间，你个上个得到嘛？其实那个时间差不多要用搞用软件都会去学英文啊，因为是无强用给你呐。因为有阵时可能去个搞邮件啊，真给卡死掉喂。故说你做一滴搞用软件，你是懂得各行各业的人，韩国你是无强用个事情。故说每次都最重要的嘿，你上下搞用软件嘿，木啊就会帮他顶掉喂，顶掉喂啦。哎呦就。太安全啦，真的。其实吼，两下先推然后先发现动下吧，就跳入哦，转不卡，跳入转不卡，就听听。故说无嘛，佮机会认识新的朋友，故说用个搞营养器啊，搞营养针啦，来认识新的朋友。不过吼，大家清楚要记得，不要随意泄露个人资料，保护自家在系最重要的方式。希望大家都搞营养针，还有搞营养器，咪请到自家认识嘅难爱结伴咯。下礼拜同一时间，清楚要记。接下来是看《后生太上国》，有花太假歌，给你张伟聊聊，拜拜。